我的吗？我的。哎，你的。我的。先。走进。这场比赛是由我们的公开赛场冠军赛，在台中乌日举办的一场国家代表队的选拔。这场比赛是画面的左边，我们的吴明炫，台湾目前球王，接到我们画面右手边的陈哲明。第一局的比赛现在开始，双方厘米，现在球不是完全在陈哲明的后卫。现在采用二传三了，二传三，哇！这球顺利的从传球变射门了，抢下第一分。明炫的传球还是很稳定，顺利的得分啊，顺利的传过去。明炫的传球大概没什么问题，射门又多样化，所以这场比赛，小明要能够打赢明炫的话，大概靠的就是对明炫的熟悉度哦。因为对他够熟，所以他就有一些比较有机会，防守上也会有比较有机会一点。这个我平时那个到远边走来走去的哦，打回拉的地方，我一个快速的到了前场哦，吴明轩一个失误没接到球，小明现在有机会拿下第二分哦。漂亮的射门，现在让陈哲明现在拿下了2-0的领先的优势。画面还没切回来，吴明炫已经传了，哇，一个失误的传球，但是还是顺利的传到了前场。吴明炫成功射门了，这球看起来球都快要打到飞起来了，打了一个推，那个推，顺利得分。2-1，陈哲明发球。撞的声音好大声哦。不行。现在球员来到了陈哲明的后卫，尝试一个科学射门。再来一个，角度没打出来，不过还是到了对方的后场。换吴明炫传球，这球力道过猛哦，没接到。球权来到了小明的3-3哦，现在2-1领先的小明，尝试拿下第三分。这球有动哦，哇，刚被守住哦，再打一个第一时间，能拿下第三分。吴明炫现在3-1落后。前锋，一个是吊球的哦。传球还是稳定的，虽然看起来吴明炫好像想要冲快，但是没有影响到他的定性。球权不断的在五人跟三人之间游走，但是都是红色的五人跟三人。打到了很多人偶，还是进球了。现在比数来到了3-2。陈哲明领先一分。第一局的比赛，我们公开单打冠军赛。死球。观察了刚刚的半决赛跟前面的冠军赛，小明用了很多中排的进攻哦。这个传球2-5，非常大力。抓了回来，吊球，太可惜了。2-5其实不好抓哦。连续3球嘛，好，不是船没过被抓到，就是船用力过猛。这个我们可能2-5要注意了。漂亮的抓上篮球，小明3-2领先哦。如果进了这一球，就是
这局金牌啊，谁不喜欢金牌？哇，金牌了。Yes。这个吊球，哦，刚刚才想讲哦，这个球在他脚下这样游走哦，马上被陈哲明来一个中牌射门哦。刚刚有讲哦，在从半场决赛开始，半场决赛开始就看到，陈哲明很多球都在中牌五人，中牌五人射门，让对手出乎意料之外的射门，非常有效哦。不同的节奏，不同的角度。在你还不还以为我要射门，我要传球的时候就来一个射门，效果很好。Yes。好，来第二局的比赛现在开始哦，你就发球，尝试一个 chip pass， 不救了回来，哦，看，可惜啊，差点把球抢回来哦，连续的哦，目前一点比四颗红圈和二条是失败的。虽然被挡住之后，一个第二次的传球还是让小明把球传到了前锋。现在第二局的比赛，第一次尝试射门，射门成功哦。现在射门成功率很高哦，就算传球成功率也是一样，就算传球失败，还是有机会可以捡到第二球。红雀也是一样，射门很好，传球很好，但射门有点，真的是因为陈哲明太熟悉了。被反抓了回去，陈哲明一定球就挡，没有让陈哲明有任何的机会。哎，现在球头已经开始歪了，那么力道是用的非常的大，不论是小明或是陈哲明哦，双方的那个 recoil 那个回抓回拉哦，都是非常的大力哦，这球差点。传进的球门啊，不过还是一样啊。小吴明轩就是连续第五颗二传五失败，少见的情况。二传三，虽然没有过去啊，但是撞到对方的人偶还是回到自己的脚下。这个运气也不错。好，双方现在1-1第二局。判读非常的仔细哦，直到空档一出来的时候就直接打。这场比赛应该是目前为止小明今年的代表作哦。到目前为止啊，如果能够延续下去的话，这真的是一个他的壮举哦。但他比赛也比较少看到陈哲明可以打到那么尾段哦。哦，这球很可惜哦。自己知道很可惜哦。正值领先的状况。好，开始2-2。第二局的比赛，我们的比赛是有 shoot 的哦，有传过了，但是没有接住。明确，二传五，目前二传五的成功率非常的高哦，二传三，五传三，不好意思，五传三的成功率非常的高哦。撞墙射门吗？吴明轩跟陈哲明是台湾唯一去参加过世界杯的选手，就把人偶给打翻了。参加世界杯是一个非常特殊的经验，那个经验其实也让他们看到了非常多的球风，不同的风格，所以借由他们这样子出去的话，再给我们台湾不同的球风的选择，技巧的选择哦。有时候看影片不准啊，甚至去现场看到人家这样打，回去就会学了。看影片就觉得不真实啊，临场感不够，所以不知道实际上应该用什么样的力道、什么样的角度去执行这个球。陈哲明还那个暂停，现在目前还是在陈哲明的脚下。现在双方比数是3-2，陈哲明暂时领先一分。二传三，二传三就可以用球原地传球哦，就没有限制说球静止的时候不能传球。二传五就不行哦，或者五传三不行哦。
间隔一个一排的话，就是球不能停止的状况下传球。但是他间隔两排了，所以他就可以球在停止的状况下来传球。球现在来到了陈哲明的后卫，目前二传三的效果很好，就是常常会捡到一些球，直接传到的机会不高，捡那个反弹的球的机会不高。二传顺利成功了、哦、今天这场比赛目前二传一直失败、哦、再来一次二传五，卡住、哦、稳定性回来了，二传五成功，尝试一个 chip pass， 球回到了黑色轮口小明的脚下。这一分很重要，这个传球也是很重要的。这一分决定了像那个这场比赛走向。哦，这一分太重要了，居然是用这种方式得分哦。陈哲明现在有了赛末点，差点用一个自然接球法、哦、让自己的人偶来帮他接住球。二传五，哦，连续二传五成功。五传三呢？五传三反而连续失败，这就是那个没有办法串成一线哦。不过还顺利的接到球，感觉明显想要抢快。跳远打桩哦，顺利的得分，现在是来到了4-3。陈哲明还是有赛末点。尝试一个船上哦。二传三，变进攻了。像我要传球的时候，就来一个进攻了。就那个二传三有个好处，进攻的好处哦，因为右手在前锋三人，随时可以接那个反弹球。的确，中南传球直接打了，哦，好险没打出去。小林这样制造球一个失误，吴明炫前锋拿到球，有机会把扳成4-0。Walking 走来走去。哇，一个跳上打下，一个大拉哦，比出来到4-5，陈哲明还是有一个赛末点哦，哇，双方掉了一个暂停，这场比赛很精彩哦，在赛前哦，大概大家都是先看好吴明炫会赢，但事实上没人知道，这场比赛打得很聪明。来，双方现在我就尝试一个中间射门，比赛能够走到这么远，小明的空白五的射门是非常重要的一个因素。那也是刚刚前面这个二传五出了一些问题哦，这是经历那个熟悉度哦，突然间从近边打到远边的一个传球转射门，唯有你跟他很熟悉，才有机会这样做。现在不二分三的、哦、改射门，球就回到了吴明炫脚下，有机会让比数零分局数打到3-1。哦，这一球应该是假的，没有意外。这个场上的声音大概就是传到了仓库的4个角落吧。现在比数4-4，赛末点，那是二传三。哦，又被抓回去。过手、哦，这个好危险、哦。这时候突然间来一个 lucky shot 都有可能的，因为紧张太紧张了。好、哦，紧张到一个程度的时候，你有时候反应会慢拍了、哦。明确，二传五。差点，哇，这球漂亮哦！不管了，3-7-21，先把球往前打了哦。我陈哲明已经用完2次暂停，
强制症里面右脑的这一球非常危险，强制来黑一颗哦，球往墙壁走，双方还是4-4哦。目前为止还没办法判断谁或抢下这一局哦，尝试假射门真传球。Chip pass， 连续的 chip， 哦，切球都没有成功哦。哇，这个是什么样的传球？力道有点用力过猛，跟射门的力道很像，那个撞墙的力道，或出乎意料之外的之内，被守住了，在末点。再来一球，哦，双方僵持住了，哇，竟然是这一球，出乎意料之外了哦。我们掌声鼓励，恭喜我们陈泽明获得了公开单打的冠军哦，应该是他生涯的第一次哦，再次用力给他掌声鼓励一下哦。